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那早上有一台 Toyota Camry 的，因为底盘异音找上了我们，那也是我们抖音来的客户。那么我们技师跟他出去测试之后，发现是方向盘底下的方向机小齿轮的声音，于是我们建议更换方向机小齿轮。那因为它的公里数差不多10几万而已，有可能更换完后就会好了。那我们现在进行拆装方向机柱来检查它的方向机小齿轮，并进行更换。我们看一下今天的主角，这一台是 Toyota Camry 的油电车。那我们准备拆装它的方向机柱的小齿轮。那这一台因为不像 Toyota Previa 的，它的马达是在下方比较好拆装，所以这一台需要整个方向盘这边全部都要拆掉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施工，方向盘拆装后，那马达在这里，这整个过程比拆那个 Previa 还要复杂。我们整个方向盘都要拆下来，那之后才看得到马达。那我们现在将马达的3颗螺丝拆下后，就可以看到小齿轮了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小齿轮，整个都坏了。那我们直接更换新瓶，新的进行组装。小齿轮的橡胶会掉入齿轮里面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风枪以及内视镜检视看看，如果那边没有清洗干净的话，像这边还有一块，要彻底清洗干净以后才能更换新瓶，那避免没有清洗干净而造成异音。清洗完成后，我们组装小齿轮，那用内视镜看一下组装的过程是不是有瑕疵，已经安装到定位之后，我们再安装马达。那确认没问题后，我们安装马达。好了，我们组装完成，那准备下一个动作了。那这个视频我们就没有特别拍它的施工步骤以及细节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还是要请专业的拆，因为很多美感，一般你要自己 DIY 有一定的难度，而且容易受伤。你看一把手这边就受伤了，因为这边都有长的危机，这边都尖尖的。你有时候拆装这种比较细密、比较缺口比较小的零件的话，容易受伤，所以这种状况我们还是请专业的处理会比较适合。那我们准备组装，好了，我们组装完成。那这是损坏的小齿轮，完工。以下的施工步骤是我们针对这一台 Toyota Camry 方向机柱小齿轮的更换步骤以及细节。那我们没有特别拍拆装的影片，是因为这一台车的施工步骤比较复杂，我们建议还是给专业的处理。那因为远爸整个手都受伤了，因为上面有很多眉眉杠杠都会割伤你的手，所以我们就没有拍教学影片了。大家如果看了有什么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，欢迎底下留言想了解，让远爸来告诉你。